好，那接着呢，我们要来谈的是这个行为观察上面的一个有效性。那什么叫行为观察嘛？就是还是稍微定一下，就是说我们曾针对人或者是动物，用一个系统性的方式来记录他们在干嘛，还有他们在他们的行为展现等等的。那我们有哪些方式可以做呢？那第一个是我们可能是用一些录音的方式。然后这个录音的方式有可能是一个蛮自动化，比方说固定在几点的时候它就会开始录音等等的。那我们也可以用这个 eye tracking， 就是用眼动仪的方式来去记录这些人就是眼睛凝视的一些位置。那另外一个很常用就是我们可以用录影的方式来去记录行为。好，那这边我们要介绍两个效应。第一个是 observer bias， 也就是说，当这个研究者呢，他心中觉得某一组的人是比较友善的，另一组人是比较不友善的，那他在观察他的行为的时候呢，他就会把这个比较友善这一组的任何举动都评定是，这个是比较友善的。那这个 observer effect 的意思是说，如果今天你的参与者，他参透了你的心，他知道哦，所以你觉得我比较友善是吧？好，那我就要做的比较友善。那所以这个是因为这个研究者观察者对于受试者产生影响，于是受试者做了一些行为来迎合他。那像这两件事情呢，基本上都可以用这个 mass design 或者是用 blind design 来去克服，也就是实际做研究的人并不知道研究真正的目的。那有些情境下是可以的，比方说我们之前提过药物测试嘛，是可以，因为只是喂他吃一个东西，他不知道这个是什么药。但是像一些研究就比较难啦，比方说这个是最近才上新闻的一个研究，就是有台师大的老师发现说乌龟可以区分数量多或少。那坦白说这件事情应该是可预期的，因为在一些过去的研究就有这样的发现。好，那这个研究大家如果看影片，你可能会有一个察觉，就我自己会这样觉得，就是说乌龟每次游到比较多的那个地方，它马上会不会有一个饲料，那会不会这个研究者的手呢，其实就放在那个饲料比较多的数量比较多的那个地方，所以动物一过去，乌龟一过去，它才可以马上给它那个饲料。那会不会乌龟其实是判断你手的阴影，而不是真的去理解哪一边多或哪一边少。大家可以仔细看看，或许可以，就是这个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那你可以说我们这边就观察到了一个是 observer effect 的一个展现。好，那另外呢，就是因为我们也会很担心，就是说这个受试者啊，他一旦知道你现在来观察我，所以呢我的反应就会不一样。那我们可以用哪些方式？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当然要融入嘛，让他们觉得啊你跟我们是一起的。那第二个做法呢，就是等待，不要太着急。那还有一种做法就是说你其实呢可以去观察他们行动之后的轨迹，所以你其实没有实际上去跟他们互动。你比方说你想知道小朋友在这个游乐园里面最喜欢玩哪一个设备，那你就是在一个新开放的游乐园当中呢，那你过了半年去看哪个设备可能坏掉了，或者是使用痕迹比较多，那你可以做判断。那比方说如果你想知道大家喜欢什么颜色的贴纸，那草间弥生他可能默默在做这个研究啊，我们也不知道，他就放了不同颜色的贴纸让大家去贴，然后这个白色的房间就被贴的这样子。那如果他有去算的话，他就可以去推估说所以呢这个在台北的这些观赏者他们比较喜欢的是黄色，然后在高雄的观赏者他们喜欢的是绿色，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行为本身的一个结果来去推测他们的一个状态。所以这些方式呢都是可以用的。那当然在这边如果各位未来想要去做这些不管是问卷或者是观察也好，都还有蛮多的技巧是可以学习的。好，那我们现在要请大家来去做练习这个 activity 3，因为在里面呢它就塑造了一个情境，就是说如果你想要知道到底男性或女性呢谁会比较愿意让路，就是男性和女性驾驶哪一种人比较愿意让路给
这个行人。那这边感觉好像很简单，可是什么怎么样定义什么叫做让路？那这个可能就要有一些标准化的做法，所以大家可以练习思考一下这件事情。那我们这节课呢，就先讲到这边。